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大脸猫猫姐，欢迎大家来到我的油管频道。我们今天看一下为大家带来了什么样新的知识。现在选品对于大部分人来说都非常的难，有些靠运气，有些靠兴趣。这篇我来分享十款个人感觉有可能在2020年会爆发的产品，大家有兴趣可以看下。一、无线充电器。无线充电器虽然说不是新鲜产品，但是其实真正来说还并没有普及，大家身边使用无线充电器的人应该很少吧，但是它确实有可能是未来的爆发点，越来越多的手机制造商都会慢慢的加入无线充电的功能，倒是无线充电器绝对是一个高流量的产品。我们也可以看下谷歌趋势 Wireless Charger， 可以看到这个产品的搜索热度一直都是比较稳定的，在每年的年底会攀上搜索高峰期。如果你再细分下去，可以查询下搜索飙升的是那些手机型号的无线充电器，然后重点去研究下。二、旋转清洁工具。这款产品可以带给你不一样的做家务体验，同时像平时很多死角的地方都没办法去弄干净的，但是用这款产品就可以十分的快速解决。目前这款产品做 dropshipping 的人不多，速卖通上面只有一家店铺卖家的还可以，同时这家店铺除了有中国仓库之外，还在美国有仓库。如果你的顾客刚好是美国人，那么物流体验一定非常的不错。三、淋浴头套。沐浴头套一直是国外妇女的刚需，而此类的产品在速卖通的销价都特别的低，翻个几倍的价格放在独立站上面完全没有问题。而你要做的就是挑出一些热门款式的沐浴帽，其实每年都会有新款或者爆款出现，需要你自己在谷歌、YouTube、Facebook 等上面寻找，如果能够跟风下也是不错的。四、车载垃圾桶。这款产品其实国内也买得很火，国内现在汽车越来越普及，当然在国外也有着很大的需求，这类的产品在独立站上面售价都比较的贵，但是在速卖通大家可以看到也就是几刀的便宜商品。同时由于这款产品体积小，如果你每天能够有稳定的订单的话，可以考虑自己进货，这样可以压榨更多的利润空间出来。五、玫瑰花。注意了，这不是新鲜的花，而且这款产品也算了老产品了，但是每年还是那么的火爆，老歪微浪漫买单可是一直不手软，速卖通上面的价格也是非常的便宜，完全可以包装下用广告来推下，不管是谷歌广告还是 FB 广告都可以去尝试下。六、水晶球。这款产品也有稳定的客户群体，速卖通上面的价格也非常的低，我们还是用谷歌趋势来看下具体的热度情况，热度搜索一直也算稳定，可以看到后面还有一个漂亮的上升趋势，如果你的水晶球能够有些特色那么就更好了。七、可重复使用的卸妆海绵。女孩子卸妆可能用湿巾比较多，但是这也非常的不方便，你可能需要随时准备好湿巾，可重复使用的卸妆海绵就可以很好的解决这个问题。同样的，我们可以在谷歌趋势看下这款产品的热度情况，波动有点小大，有兴趣的可以深入研究下。八、LED 绘图板。 LED 画板这个对于学画画的人还是有一定吸引力的，如果你想做这款产品，可以去前期分析下 Amazon 上面卖多少，谷歌趋势热度怎么样，产品有哪些功能，用户有哪些痛点，谷歌广告、 FB 广告上面同行怎么卖的等等，都是需要做的事情。九、无人机着陆垫。无人机配件可以说是这几年热度不减，只是很多人一想到配件就感觉早就被做烂了，其实不是的，只要你用心去找，还是有很多好的发现的。说到无人机， YouTube 上面有个专门分享各类无人机试飞的老外，然后再描述放上大疆无人机的官网推广链接，每个月竟然也可以赚取十万美元的佣金。十、瑜伽砖。这个是专门针对喜欢做瑜伽的人群，速卖通的价格如上图，十分的便宜，谷歌趋势的搜索热度也一直比较不错。其实瑜伽是大的 niche， 里面可以细分出非常多的小 niche 产品，如果你能够专注其中一个方向，应该也可以取得不错的成绩。我的推广生涯